当坚强变无情，再变距离。还是我们来玩个选择题好了。题目有两个，但是答案只会有一个。是我还是陈亮亮？可是我不能再喜欢你。只有你可以带给奇异快乐。我可以跟你保证，我不会再让亮亮受伤。我对亮亮绝对是认真的。飘雪的回忆，回避是用来保护自己。当坚强变无情，再变距离，我的眼泪和微笑同时结冰。再也不行甜美的爱情，诠释了爱的宿命。你的浪漫热情傻到不行，但却拉我走上了奇妙旅行。等不住的太阳不管我抵抗。你不要说话，我帮你回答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会紧紧抓住你的手，不会放手。我爱你。